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今天我要延续上一期的主题，拍摄挑战。今天我要挑战用蜡烛来拍摄。这里我来和你们简单科普一下蜡烛的起源。蜡烛起。好，回归正题，我是在下午的时候想到这个点子，但是你要拍蜡烛，你要在比较暗的环境，所以我现在就等到了晚上。好，那我们直接开始吧。等一下，开始前我要先说一下，拍摄蜡烛对我来说是蛮有挑战性的，因为你要很懂得去调那个相机的 ISO、光圈和快门，这对我一个拍摄新手来说是有点挑战性的。好，话不多说，那我直接开始了。Take back everything you lose.